老祖宗，我林婉宁穷困潦倒，现在连饭都吃不起了。你要是在天有灵的话，就保佑我发发财吧。老祖宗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老祖宗赐你一双天眼，有了此天眼，你便能识辨万物的价值。感觉一道光进入了我的眼睛。点心是我18块买的，橙子是我13.8块买的。我能看到这些东西的价格了。没错，天眼一开，万物价值全看透，保证能让你赚大钱。好好使用天眼，重振林家门楣，莫辜负了老夫的期望。多谢老祖宗，我一定争取，不辜负您对我的厚爱。等等，这个破盆竟然值10万！我随手捡来烧纸的破盆，居然是个古董！天哪，700万我就把它拿去卖了。谢谢老祖宗，老祖宗您真好。你好，小姐姐，你看看这个古董收不收？天哪，什么玩意儿，脏死了！这是烧纸的铁盆，那肯定干净不了呀。不是，这烧纸的铁盆拿出来卖，穷疯了。是穷。哎呀，小妹妹，你还是拿走吧，这东西啊不值钱，要是卖给收破烂的，连1块钱都卖不到。不是姐姐，你仔细看看，这个古董绝对是值10万块钱的。行了行了，快拿走吧，太脏了你这个。啊，姐姐你看看吧，还没看呢。怎么了？大吵大闹的，吵什么呢？怎么了？老板，这小妹妹精神有问题，拿一根烧纸的铁盆说是古董。那既然是老板的话，鉴宝经验肯定很丰富。你看看我的古董呗。这铁盆有点东西。这竟然是清朝的聚宝盆，还真是古董啊！这个又脏又黑的铁盆居然是古董啊！那是当然，我不会骗你们的。这个铁盆我只要10万块就行。哈哈哈，你这小姑娘人不大，倒挺懂行啊。这点古董的价格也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，10万块钱我们收了。真的太好了！别，放着就行啊。拿着。好。好了，转账吧。好。支付宝到账10万元。Yes， 轻轻松松就赚了10万块。老祖宗给我的天眼太厉害了。老祖宗赐我的透视天眼太厉害了，我得好好报答一下他。哎，以前给老祖宗用的都是便宜的香烛纸钱，这次要给老祖宗买点高档货。你好，我想买一些好的香烛和纸钱。那要最好的吗？必须是最好的。好，那您稍等，我去给您拿。好。这家店看起来真气派，看看他们的香烛纸钱要多少钱。香烛300块，香炉500块。这是1、2、3、4、5，12后面有5个0。我的妈，这是120万！这花瓶居然是古董，价值120万。这是你要的香烛还有纸钱。哎，您看什么呢？没看什么。那个姐姐，后面那个花瓶值钱吗？这花瓶它就是摆在店里装饰的，估计也就100来块钱吧。那我能买下那个花瓶吗？我刚好需要一个这样的花瓶。但这是我们老板的东西，我做不了主的。那麻烦姐姐帮我问一下老板吧，我是真的很喜欢。好吧，那我去找我们老板帮你问问。这个花瓶价值120万，我买下来就是赚大发。你好，我是这家店的老板黄雅慧。你想买的那个花瓶是我在商场买的，花了200块钱，虽然不值钱，但在店里放了1年了，有感情了。我愿意出1000块。这一个普普通通的花瓶，你要花1000块买啊？你要想要，你也可以去商场买啊。商场里的花瓶跟我们店里的花瓶能一样吗？老板，你这花瓶不也是在商场里买的吗？你给我过来！他愿意当冤大头就让他当，1000块钱不挣白不挣。我可警告你啊，你可别给我捣乱。他要是不买，有你好看。是老板。老板，你这花瓶还卖吗？我真的很喜欢。卖，1000块，现在就卖。哇塞，这回真的赚大发了。哎呀，这柜台本来干干净净的，都怪那个小妹妹又重新擦。姐姐，又是你。我呢又来卖古董啦。又来卖古董啊？等着，我找老板。陈老板。
哟，你这刚走一会儿，这又回来了？怎么又卖古董啊？对啊，这不起了起来一个古董嘛，可是价值100多万呢。我看看，不错不错，这个是青花山水棒槌瓶，清代康熙年间烧制而成，价值不菲。你要是卖给我们古董店的话，我给你一个公道价格，120万。120万，这么多呀？跟我看到的价格一样，看来这家店挺诚信的。好，成交。支付宝到账120万元。哎，你这是要上坟呐？我这不一天捡漏赚了130万，祖坟冒青烟了，这不得去上一香祭拜一下呀？那确实是应该祭拜一下。哎，小妹妹，你说你刚才捡漏，那你告诉我，你这花瓶多少钱买的？这个说10万，1000块。 1000块，1000块买了个120万的古董花瓶，这卖花瓶的人要知道这花瓶值120万，那不得后悔死啊！老板，请问这里收玉镯吗？哎，你好，收的。你的玉镯交给我看看就行。这个玉镯麻烦你看看值多少钱？假的才值500块。女士，你这个玉镯不是古董，玉质也不行，最多也就值个500块。500就算了，那我就不卖了。妈妈，我们把这个卖掉吧。哎，1000万！我去，这枚玉佩竟然价值1000万！女士，我能看看这块玉佩吗？这块玉佩看起来不一般，价值应该很高。不好意思啊，这块玉佩是他爸爸去世前给他的，这个我们不卖。走吧。他们好像看着很缺钱的样子，我得跟上去看看，说不定有机会捡漏那枚价值1000万的玉佩。陈老板，那我先走了。你的纸钱。说不定啊，一会儿还会来。来，把这个收起来。好。罗素琴，你老公已经死了，把他的公司财产交出来。亏你们还是我老公的兄弟，这个时候抢夺他的公司财产，我告诉你们，那公司我会按遗嘱分配。遗嘱？你能找到遗嘱再说吧。现在赶紧把公司给我们，否则别怪我们欺负你们孤儿寡母。妈妈，你放开我！住手！你放开他！你是什么人啊？我是一个正直而善良的路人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谢谢你啊。你一个路人，你敢管我张家的事儿？是没听过我张家大名吗？没听过。你，哥，别跟他废话，看我教训教训他。我可录像了。你们敢动手，就等着被抓吧。别录像，我们不是坏人，你别被这母女俩可怜兮兮的样子给骗了。他们是想霸占我兄弟公司财产。你们才是坏蛋，害死了爸爸，还欺负妈妈。你个小兔崽子，你干什么呢？别欺负小孩。我们哥哥给我们留了遗嘱，要把公司留给我们哥俩。胡说！遗嘱上是我的名字，遗嘱还被你们藏起来了。藏遗嘱？原来遗嘱被他藏在衣服里。臭娘们儿，你们没有遗嘱，赶紧把公司交给我们。谁说他们母女没有遗嘱？那个遗嘱现在就在你的口袋里。你胡说什么？是不是胡说？搜一下就知道了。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，这个遗产是要留给罗素琴母女。你们如果再纠缠，别怪我报警。二哥，早就告诉你毁了遗嘱，你非要留着，现在怎么办？小姑娘，你多管闲事，早晚要付出代价。光天化日，朗朗乾坤，你想让我付出什么代价？还不走，那我就报警了。你给我等着！这个还给你们，你们要好好收着。我老公去世后，我们母女被这两兄弟逼得走投无路。要不是今天遇见你，我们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姐姐，谢谢你，你长得这么漂亮，还这么能干。小朋友真会说话。妹妹，你帮我们这么大的忙，我得好好谢谢你，不然我们心里过不去。那你能把这枚玉佩卖给我吗？你想要这个？这个不能卖。好，不过我可以送给你。小雨，我们把这枚玉佩送给姐姐好不好？好呀，我也想感谢姐姐。真乖。来，去吧。姐姐，这是我爸爸送给我的，现在送给你，
谢谢你帮了我们。这个玉佩其实很贵重，你拿着吧，我们自愿给你的。因为有你，我才拿回了老公的公司。以后的日子，我要好好经营，把女儿抚养成人。小雨，跟姐姐再见。姐姐再见。再见。走吧，那我们先走了。赚了1000万，还顺便帮助了他们，太好了。哎，老板，你猜那个小妹妹什么时候回来？应该很快吧。只希望她回来的时候不要又带着一个古董来。哼，怎么可能？陈老板，快看看这个古董。啊，老板，你看我说的没错吧？你竟然这么快就又带来了一个古董？哎，这不是刚才那对母女的玉佩吗？没错，刚才我帮了他们一个大忙，他们就把这枚玉佩送给我了。你真是好运气，来我看看啊。这枚玉佩是白玉带沁凤凰玉，是汉代玉雕珍品，价值1000万。你要是卖的话，我店里没有那么多钱，只能帮你联系买家。要买，那就麻烦陈老板帮忙了。我刚好认识一个朋友，红山石洪总，他非常喜欢收藏，我现在带你过去，应该能卖1000万。好，来，你先收着。又是1000万，小妹妹，你太厉害了，过奖了。哎，这回走的时候可别忘了拿着你的东西啊！我差点忘了这个，老祖宗莫怪莫怪。先放在这里，我回来取。哎，行，走。你好，请问2位有预约吗？我是陈金胜，跟你们洪总认识，你直接告诉他我来找他。好的，稍等，我问一下洪总。林小姐，这家公司的洪总就是我帮你介绍的买家。洪总非常喜欢收藏古董，他一定会买的。谁叫你们进来的？赶紧给我滚出去！你谁啊？连我都不认识，还来我们公司办事儿？我是保安队长，专门拦你们这些不该进来的人。你知道我们是谁吗？就敢来赶人？一身廉价的衣服，全身上下没有一个名牌，你们能是什么人？就你们这种身份的都不应该进来。2位这边请，我们老板要见你们。你们老板有这位保安队长大吗？他不让我们见，你要不先请示一下他呀？怎么回事？没事没事，是我嘴有问题。你们聊，我先走了。抱歉，刚才的事情我调查清楚后会和洪总讲的。你们公司还是加强培训吧，不要以貌取人，免得得罪贵客。您说的对，来这边请。林小姐，请。您可怜俺，给工资给俺发了吧。老板，人给你带过来了，你们聊。洪总，陈老板，什么风把你吹来了？这位小姑娘是谁呀？这位是林小姐，林小姐有一件价值1000万的古董，想要出售。什么样的古董？快让我看看。哦，好东西啊，这可是好东西啊！1000万，我买了。王五，拿钱。1000万到手，我就是千万富翁了，哈哈！洪总果然豪气，这1000万说给就给。我最喜欢的就是古董，这枚玉佩在我收藏的一堆古董里也算是最好的，绝不能小气啊！洪总，那您能不能把俺的工资给俺？工人们都等着发钱了。洪总，工资都拖了半年了，俺下面工人都等着发工资开饭了。你不发这50万的工资，俺们连饭都没得吃呀！这是怎么回事？洪总是做地产生意的，生意不好做，没钱，经常会拖欠工人们的工资。这是包工头扛不住了，来要账。要是真没钱，1000万的古董还能说买就买？我看他就是摆明了不想给。黄一强，我什么时候说不给了？我不是让你挑一件古董带走吗？咦，洪总，俺哪懂啥古董啊？您别逗俺了。我这里的古董一个个都不值100万元，你随便挑一个就当抵了你们的工资。是不值100万还是不值钱？让我看看他说的是不是真的。果然都是假的，我就知道这个洪总没那么好心。等等，居然有一个是真的，价值1个亿。让你挑，你还不愿意？那我给你挑一个。王五，你去把那个花瓶拿给他。好的，洪总。
俺不要古董，俺要俺工资了。王王，他要是再不接，你就松手，到时候摔碎了就不是我欠他工资，而是他要赔我钱。好的，胡总。接，俺接。价值300块钱的假货就想抵50万的工资，这个洪总太黑心了。好了，欠你的账已经清了，滚吧！你要是赖着不走，我就叫保安把你扔出去。俺们不要这玩意儿，俺只要钱。怎么？我这花瓶价值100万，你还看不上，真是没见识。这样吧，你再在这屋里挑一件。看来洪总应该没认出那幅画值1个亿，我要想办法低价买过来。大哥，你去把那幅画选下来卖给我，我给你双倍工资，100万。真的？小姑娘，你什么意思？还想替人出头？哎呀，洪总，我刚从你这里赚了1000万，不得表示表示？既然这大哥一直不走，那我就帮你解决。小姑娘还挺上道，快去，就选柜子上的那幅书画。好，中。这个不是，旁边那个。这个啊，就是这个。哎，等等。完了，被他发现了。我记得这玩意儿是以前在地摊随手买的，才100块钱，找专家验证过，不是古董是假的。给他吧。好，洪总。好，选好东西了，剩下的你解决吧。幸好这家伙不识货，要是他知道了真实价值，肯定不会给。走，下去说。洪总，我也不多打扰了，告辞。小姑娘，说好的100万买俺这幅画，你可不能赖账啊！100万转过去了，你看看。谢谢你，小姑娘，你这是救了俺的命啊！俺给你跪下了。哎，别跪，我也不是平白给你们钱的。刚才挑的古董呢，我是用100万买下那个古董。啥古董？哦，对，古董，给。价值1个亿的古董到手了。原来你是想要这幅画呀？没错，就是它。走。这看着确实像老物件，但是我拿不准年代和价值。你确定它值1个亿？我确定它值1个亿。哎呀，抱歉，我这能力有限，是真看不出来。那不然我拿去给其他古董店看看？别呀，我爸陈文华可是业内有名的鉴宝师，他肯定能看出来。好，走，找我爸去。爸，您快看看这幅书画，这姑娘说值1个亿，我看不出来。哦，打开，让我看看。好。好啊，这真是好东西啊！爸，你真能看出来啊？这乃是明代著名画家仇英留下的真迹《汉宫春晓图》，此画手法细腻，人物栩栩如生啊！保存的还这么完好，确实值1个亿。这真值1个亿啊！你没看错吧？我岂会看错？倒是你学艺不精，该多加练习了。是。哦，这位姑娘怎么称呼啊？你好，我叫林婉宁。林小姐，你的眼力真是太厉害了！我研究了几十年鉴宝，都要仔细琢磨才能确定。陈老先生过奖了，我只是运气好。林小姐，这幅书画我很喜欢，我买下了1个亿，我现在就给你转账。好啊，没问题。老祖宗，多谢您给我的天眼，我一天就挣了1亿多，再也不会穷得吃不起饭了。老祖宗，您在地下要是生活困难，尽管给我说，我一定多给你捎点纸钱过去。老祖宗，生活困难，你以为我林富国会跟你一样挣不着钱呢？那我现在不是也挣不少钱吗？还不是靠我给你的天眼。是，多亏了老祖宗您。你看，我现在给您买的都是最好的香烛和纸钱。不错，还算孝心可嘉。我再帮你一把。
老祖宗，您不是已经给过我天眼了吗？现在这是又开一次？哎，不是，这就是给你现代话叫升一下级。这天眼还能升级啊？那我现在是不是最厉害的了？哎呀，天眼无所不能，你的天眼还差得远呢。现在你的天眼可以洞察千里之外的事物，即使相隔再遥远，你也能看得清清楚楚。那不就是千里眼？没错，就是千里眼。林婉宁，好好使用吧。多谢老祖宗，我以后天天给您烧纸供奉您。林婉宁，该交房租了，都拖了3天了，想来账呀？哎呦，还吃早饭呢？你嚷什么嚷啊？我现在呢可是有上亿的身价，不会少你房租的。哎呦，别白日做梦了，还上亿身家！我看你啊，从头到脚连30块钱都没有，赶紧的给我交房租，要不然卷你的铺盖滚蛋！我这房子还得对外租呢。有没有钱？现在你可以闭嘴了吧？哎呦，林小姐啊，你真是深藏不露呀！你要早说这么有钱，我就不那么着急了嘛。就你这房子，我早就不想租了。从今天起，我就搬出去，你别再来烦我。哎呦，别啊，林小姐，你看我这房子多好呀，便宜又方便。哎呦，现在知道我有钱了，客气了，晚了。哎呦，你干嘛？房租呢只有500，剩下的钱还是我的，多1分我都不想给你。让开！哎呀，早知道他这么有钱，我就不对他那么刻薄了嘛。哎呦，我这臭嘴哟！有钱了必须找个大别墅，让我用千里眼看看哪里有大别墅买。找到了。你好，请问这栋别墅是要卖吗？卖，肯定卖，我就是销售经理。你好。不过我要提醒您，这栋别墅价格跟其他不一样。价格还不一样？让我看看多少钱。10亿，一栋别墅居然能值这么多钱？那个，我的钱不多，如果太贵的话，我还是去其他地方看看吧。哎，不是贵，是便宜，比其他别墅便宜，只要300万。价值10亿的别墅只卖300万，买下就赚大了。要不我带您先进去看看。好呀。林小姐，这栋别墅你也看了，非常好，就是价格低。价格低不是好事吗？哎呀，我们老板不让说，您最好考虑清楚。这别墅我早就预定了。王志杰，你怎么还带别人来看？刘先生，您只是口头预定，没有交定金，不算数的。小姑娘，我劝你赶紧走，这别墅邪门的很，闹鬼，连信号都没有。对，其他地方信号都好好的，只有这里没信号，怎么修都修不好。信号不好，说不定是人为的呢。少在这胡说八道，赶紧滚，不然我对你不客气。他心虚了，看来真是有人搞鬼。我来看看那儿藏了什么，就知道了。果然，所谓的信号不好，根本不是闹鬼，是有人故意放了干扰器。刘虎，原来是你搞的鬼！你为了低价买别墅，居然用这种手段！不是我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。还想抵赖啊？只需要查查你是什么时候来看别墅的，信号又是什么时候没有的，就能知道真相。刘虎，别装了，咱俩快跑吧！林小姐，多谢您帮忙揭穿了他。为了表示谢意，这栋别墅还是按300万卖给您，绝不涨价。好，成交。就算不闹鬼，这栋别墅也不应该值10亿啊！让我再仔细看看是为什么。500万，2000万，6000万，原来这别墅里面全是古董啊！我发财了，太好了。喂，陈老板，这回啊，古董有点多，麻烦您过来一趟。天哪，太好了吧！轻轻松松又赚了50亿啊！老祖宗给我的天眼太好用了。
喂，你撞了人不知道道歉吗？我在打电话，没注意路很正常，是你没避开，怪谁？你送我的东西都是假的。你说这枚钻石戒指是彩钻，价值30个亿，其实就是个塑料。30亿？让我看看，价值30亿没错，不是假的。别解释了，我不听，你去跟别人解释吧。哼！哎，等等，你想干嘛？我说了，被我撞到全怪你自己，别想让我道歉赔钱。蛮不讲理，等我给你个教训。姐姐，扔了多可惜啊！这戒指你卖给我吧。一个塑料戒指也想要，一看就是没见过好东西，真没见识。你出多少钱？100块行吗？才100，这也太少了吧？可是我今天口袋里就只有100块现金。算了，就当废物利用。给。别这样，小心掉进下水道里冲走。一个吸铁石都吸不动的破塑料，丢就丢了呗。钻石又不是铁，吸铁石当然吸不动了。姐姐，你看这绝对是真的钻石，你要不要我打折卖你？哇，是真的，但是我买不起。这枚钻石戒指成色这么好，又这么大，价值绝对不止10亿。可惜我没那么多钱。什么？你说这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呀，我是做珠宝鉴定的，不会错。既然是真的钻石戒指，我当塑料100块卖给他了？不一定，说不定是他们合起伙来骗我。妹妹，你要想卖，最好还是去找专业的拍卖会。好的，谢谢。你说有全无瑕的顶级钻石戒指，就是这枚。这枚钻石戒指不一般啊，通体无瑕，光芒亮丽，我预估价格在30亿左右。那我就30亿卖给你们。霞姐，您说下了，我们可没有那么多钱。我的意思啊，是您这个戒指放在我们这里拍卖，那需要多长时间啊？最近的一次拍卖应该是1个月以后。这么久？已经很快了。稍后我把这个钻石戒指的信息放出去，拍卖会还能提前几天。那还是太晚了，你先还给我吧。提前几天不还是差不多1个月吗？1个月后我都不知道手上多少资产了，根本不差这30亿。怎么了？哎呀，亲爱的，你别哭，别激动啊！发生什么事都可以跟我说呀。什么？我给你买的钻石戒指丢了？哎呀，那可是我花了30亿才买到啊！30亿的钻石戒指，那不就是我手里这个？你脑子有问题！戒指好好戴在手上，也能找不到啊！哦，抱歉，我在拍卖所，你现在马上给我滚过来！李总，您大驾光临，请问有什么需要？把你们下个月要拍卖的名单拿给我看看。好，您请稍等。李总，你好呀，你也是来买东西的吗？没错，我要看看有没有好东西能直接买下，给家里老人祝寿。哎呀，我那枚30亿的钻石戒指也是要祝寿用的，我只是借给我女朋友戴一会儿，没想到这个女人居然给我弄丢了。哎呀，这下可麻烦了。李老板，我这里有一枚差不多的，你要不要看一看？像，这也太像我之前那枚钻石戒指了。你要卖多少钱？我买。既然你说像，那我就给你一个一样的价格，30亿。好，成交。这张卡里有30亿，我买下你这枚钻石戒指，你说好？好。哎呀，多谢你帮我解决了一个大麻烦。不用谢。本来就是他的钻石戒指，我用100块买下，再卖回给他30亿，他还得感谢我。我这是把它卖了，还让他替我数钱啊！亲爱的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那枚戒指价值30亿。哎呀，你知不知道你闯了多大祸？那枚戒指不光是30亿，还是我要祝寿用的礼物，你居然弄丢了！哎，幸好有这位小姐帮忙，卖给我一枚几乎一模一样的钻石戒指。你不就是买下戒指的那个人？什么买下戒指？要是让他知道我把他价值30亿的钻石戒指当塑料卖掉，他一定会杀了我的。没什么，就是他看起来很像我一个熟人。哦，我也觉得你看上去蛮眼熟的呢。你们两个还挺有缘分啊！亲爱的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买他的戒指花了多少钱？
跟之前那枚一样，30亿。30亿啊！30亿呀！拿我们的东西卖给我们，这跟白送给他30亿有什么区别？我心里好难受，又喘不过气来了。你没事吧？我看他有些呼吸困难，李总，你赶紧带他出去透透气。好，谢谢啊。没事吧？哎呀，哈哈，这个女人快要被我气死了！100块钱换30亿，赚大了！老祖宗，我又来看你了，多谢您给我开的天眼，我现在越来越有钱了。老祖宗，林婉宁，你做得很好，凭借天眼造福自己，也没忘本，不错，我再给你升级一下。老祖宗，我的天眼感觉不一样了。从此以后，你不仅能看到价值和更远，还拥有了透视眼，能看穿万物本质。哇！往后多加努力，多赚钱，重振林家，莫负天意。谢谢老祖宗，婉宁一定铭记您的教诲。小姑娘，来看看，来，真能看见石头内部，但是这玉也太小了吧？小姑娘有没有看中的？要果断下手，才能一夜暴富啊！这块石头多少钱啊？不贵，3万块。这一小块石头卖3万啊！哎，小姑娘，这可不是一般的石头，这是能切出玉石的原石。你只要切出好玉，马上赚得盆满钵满。这里面就一丁点玉，花3万买，岂不是亏大发了？幸好我能提前看到。我再看看别的。这么大一块玉，要发财了！老板，这块原石多少钱？小姑娘，好眼光，这一块30万。这块原石我要了。好。等等。这块原石我要了。小姑娘，这块原石我看上了，让给我。买卖讲究先来后到，是我先要买的。看你的样子呢，也没有多少钱，别在这儿打肿脸充胖子，小心亏得血本无归。老板，您说这块石头卖给谁？二位要都想要的话，不如你们竞价，价高者得嘛。好，就按老板说的，我出40万。500万。你说500万，不是50万？对，我说的就是500万。我不信你能拿出500万。我管你信不信。老板，500万，你卖不卖？卖的话直接转账。卖。好了。小姑娘，原石是你的了。500万买块破石头，你就等着赔光吧。会不会赔光？今天就让你看看我会不会赔。师傅，帮我把这块石头切一下。好嘞，姑娘，你这石头想怎么切呀？是横着切、竖着切，还是先切边角啊？老板，这块原石里面全是玉，你随便怎么切都行。全是玉？你可真敢说！这么大一块原石，要是全是玉的话，那价格不得上天呐？你不相信？你不相信的话，咱俩可以打个赌。赌什么？就赌这块原石里面是不是满玉，谁要输了就转给对方500万。你这是明摆着要送给我500万的。好，我就赌这块玉石里不是满玉。师傅，把它切开。那我就从中间切2半了。哎呀，出绿了！哪里出绿了？那边，我们快去看看。我去，真的是满玉！幸好卖了500万，要卖30万，我得后悔死啊！这还不是一般的玉呀，看这色泽，应该是翡翠帝王绿。翡翠帝王绿，那可是顶级玉石啊！翡翠帝王绿啊！哎呀，这卖500万也亏大发了呀！哎呀，100亿呀！哎呀，我要是再多加点钱买下这块原石，那我就有100亿了呀！100亿，那你岂不是瞬间就暴富了？还没暴富，等卖了才算暴富。也不知道陈老板收不收玉石。有没有人想要买这块玉石的？100亿，我买了。好啊，好啊。来，这张支票有100亿。这块帝王绿翡翠，
归我了。归你，归你。真的有100亿啊！100亿就这么轻松到手了，真让人羡慕啊！我要是有100亿，我就能财富自由，想干嘛干嘛。大哥，您别做梦了，刚才打赌您可是输了，难道你不想认账？我们刚才赌的是这块玉石里全是玉，现在还不能说我输了？怎么验证这原石里全是玉呢？不可能的，除非把这块原石全部切碎了，但是那样可就不值钱了。对，你不把原石全切碎，就不能说里面全是玉。你只有看到里面全是玉才肯认输是吧？没错，像我这样响当当的男人，不可能赖你一个小姑娘的账。只要你能证明这原石里全是玉，500万立马转给你。好啊，我今天让你死个明白。老板，这块原石呢，我现在还不能卖给你，等我证明完再卖给你。你该不会这样把它切碎吧？这不行啊！你要把它切碎了，这么好的翡翠帝王绿，它的价格起码下降100倍啊！老板，你放心，我不会切碎的。行，这张支票你先留着，只要你不损伤玉石，这块玉我一定还会卖。师傅，你听我的，按我说的切。你先把这块石头边缘的石头皮都切掉。那我开切了。还真是神嘞！小姑娘，按照你说的切，一点都没损伤里面的玉石啊！你是怎么做到的呀？我就是运气比较好。大哥，现在你看清楚了，原石是不是里面全是玉？是。500万，拿了。那给，这卡里有500万，是你的了。谢谢大哥，今天真是个好日子，发财发财发大财了！美女，你刚才赌时我在远处看见了，赚了好多钱啊，真让人羡慕啊！你想干什么？你别误会啊，我可没有抢劫你的意思啊。是这样，我这有个好东西啊，想卖给你做生意。我先看看真假。行啊。价值30万，是真古董。美女，看你这眼神我就知道，你能看出这东西不便宜。我有很多古董想要出售，你要不要去看看？行，那我跟你去看看。好嘞，这边请。美女，这边看，这边看。是你啊？又是你！你坑了我500万还不够，还敢跟踪我？谁跟踪你了？是他带我过来的。大哥，误会都是误会啊！你怎么回事？怎么把他也带过来了？大哥，我看他好像挺有钱的，就把他忽悠过来了。你是不是傻呀你？成事不足败事有余，要是能把美女的100亿忽悠过来一半，我们还会缺几百万吗？对不起大哥，现在怎么办？这样，我想想办法，让他们两个相互竞价。对啊，大哥，你真有主意。两位啊，刚才都是误会。这样，你看我摊上的古董啊，全部都是真品，你们买了，到时候转手一卖，包准赚翻呀。对呀，有真古董，为什么不卖给古董店呢？古董店啊，不识货，这东西他认不出来呀。美女，你看看这花瓶多漂亮，清朝乾隆年间的，价值1000万，我100万卖给你们。10块钱的工艺品，他居然卖我100万块钱，这也太赔了。我不要。美女，要是嫌贵可以还价啊。我看看其他的吧。这位美女啊，不识货，可惜喽。大哥，要不你看看？他不要的，我也不要。这是一个真古董，价值100万。这个东西多少钱？哎呦，好眼力啊！美女，这可是唐朝传下来的，价值1个亿呢。100万的东西卖我1个亿，真是黑呀！那我还是看看别的吧。美女，别呀，这样你说个数怎么样？1万块。我出10万。大哥，我一看你就是个有钱人。20万。我出100万。行，这东西是你的。来，小姑娘，谢谢你帮忙挑出来好东西，不过亏我了。这小姑娘的眼光可是厉害的很，我只要抢她选的，一定赚。我明白了，她是看我眼力强，非要抢我的，看我怎么整她。500亿，这里面居然还有一个真的，有了！天
哪，这是我一直想找的极品黑玄石雕啊！天哪！什么是黑玄石雕？美女，你眼光太厉害了，这就是极品黑玄石雕啊！对，是。我随口胡乱编的名字你都认？这东西很值钱吗？何止值钱，这简直就是无价之宝！真的？当然值钱！哎呀，我说错了，这东西呢一文不值，旁边的这个木盒才值钱，非常值钱。哦，对，这木盒值钱，你把我当傻子呢？这个石雕肯定值钱，这个木盒肯定一文不值。老板，这东西多少钱？1000万。我出2000万。2000万？你愿意出2000万？那他估计能值1个亿。老板，我出9000万。哇，9000万！不是，9000万买下只能赚一点点钱，你何必跟我抢呢？你承认他起码值1个亿了？9000万。老板来，这卡里有9000万。那好，这宝贝呢？我买了。我看这个木盒子也值1个亿，来，咱们俩竞价。有戏！还想忽悠我？我看这木盒子它就值1万块钱。它价值肯定比1万高。我出100万。我不加啊！你不加啊？哎呀，老板，我能不能不买这个木盒子啊？姑娘，这不行啊！你都出过价了，可不能反悔啊！小姑娘，你也有买亏的时候啊，买个破木盒子。好吧。好嘞。小姑娘，你快把它打开呀，让我看看里面装的是什么垃圾。老板，这盒子怎么打开啊？这盒子就根本打不开，所以我们也不知道里面有什么。100万买了一个打不开的垃圾呀！谁说打不开？让我看看你该怎么打开。这明显是一个机关盒，我用透视眼打开机关。它居然打开了！里面不会有什么好东西吧？确实是好东西，跟你那9000万买下的价值1块钱的小石头比，好上1万倍。什么？这东西就值1块钱？是啊，你就守着你的宝贝玩吧，本小姐呢要先走啦。陈老板。林小姐。之前的店员小姐姐怎么不在啊？被你刺激到了，跑去外面捡漏古董去了。啊？那她万一没捡到，不会怪我吧？不会，她手里没多少钱，一般都是看看，从来不买。哦，那就好。陈老板，你快来看看这个。哎呦，这是金玉叶发簪，哪怕是放在博物馆，也能当镇馆之宝的存在呀，价值怕是在100亿之上啊！说的一点都没错，所以呢，我出500亿。陈老板，你收吗？我这小店儿收不起。不过李小姐不用担心，我认识一些贵客，我可以帮你问问。我先拍张照片发给贵客看。好呀。我们等一会儿啊。有消息了，有贵客愿出500亿买下你的玉簪，他马上送钱过来。太好了，转手又挣了500亿，现在钱多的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花了。林小姐不用客气。不过呢，其实我这里也有件事想请你帮个忙。您说。今晚有一场鉴宝会，主办方邀请我去帮忙鉴宝，我的水平不如你，想请你跟我一起去看看。当然可以了，正好我也想见识一下顶级的宝藏古董。好，这一件件古董珍玩都是价值不菲啊。哟，我当是谁呢？这不是老同学林婉宁吗？是你啊，徐娇。这个徐娇上大学的时候就一直在欺负我，这次再惹我一定要给他一个教训。这种场合也是你这种穷鬼能来的，是因为缺钱来当服务生的吧？我来是有人请我来帮忙鉴宝的。就你，别骗人了。我知道你是羡慕我找了一个公司老板当老公，不想丢脸。我一点都不羡慕。哼。
哈哈，林小姐，主办方特意为您准备的，那边有几样东西，还劳您长长眼。哎，陈老板，陈老板你好，没想到能在这儿遇到您。赵总你好，叫，快叫人！陈金生，陈老板，咱们古玩界的泰斗级人物。陈老板，这是我女朋友俏娇，徐娇，快问好。陈老板好，久仰大名。林小姐这边请。失陪了，老同学。请。可恶，林婉宁居然混得……老李，这东西最多800万，顶天了。王老板，你这眼光不行啊！你看看这包厢，这器型至少1200万。嘿，不服？那我们请人来断一断。哎，陈老板，陈老板，你来的正好。快帮我们看看这件龙纹雀。此物形制罕见，纹饰确有古韵，但有些细节模糊，我一时也难以断定确切价值。你看，陈老板都拿不准，要我说，1500万。林小姐，您看，987万，这个古董的价值是987万。切，你个小丫头片子，你懂什么？陈老板都拿不准，你张口就来个987万，真是笑话。陈老板，这位是？这位是林婉宁林小姐，眼力卓绝，远在我之上。她说987万，那就一定是987万。林婉宁，从来没听说过这个人呢。能让陈老板赞叹眼力在他之上，这个人不一般。一个小姑娘能懂什么？陈老板恐怕是被骗了。陈老板就是被骗了，这个人我认识，就是一个连饭都吃不起的穷光蛋，哪懂什么古玩啊？陈老板，您这话我可不信啊，得有凭据。哼！大家都安静一下，听我说两句。这位就是鉴宝会的主办人孙祥宇，孙总。各位不必再争论了，这件龙纹爵的原始拍卖记录就在我手上。去年伦敦苏富比秋拍，它的成交价折合成人民币正好是987万整，分毫不差。哎呀，这987万呢！这么精准，这小姑娘太厉害了。长江后浪推前浪，一代更比一代强啊！可恶，林婉宁她怎么可能这么厉害？一定是凑巧、运气好。林小姐果然和陈老板说的一样，名不虚传啊。您过奖了，我这也是运气好。哎，林小姐千万别谦虚，孙某这里还有一件宝物，可否请林小姐再费神一关？如果您能帮上忙的话，我这里必有重谢。没问题。来，这边请。请。林小姐，就是这件跟大英博物馆镇馆之宝一模一样，但那件是孤品，不可能有第二件。那会不会是假货？不可能。这件青铜犀牛像，我研究得很清楚，绝对不是假货。不是假的，那不就是真的？也不可能，真的我研究了一辈子，那是孤品。对。林小姐，劳烦您看看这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。居然价值1万亿，真是天价，这绝对是真的。你稍等我一下。哎，让我用千里眼看看。这件宝贝遗失多年，现在只能观赏一个复制品，可悲啊！原来如此，正主的青铜犀牛像才是假货。孙总，这位林小姐是什么来头？这位林小姐很不简单，陈老板都看不出来的宝贝，林小姐能看出来，并且能一口说出宝贝的真实价值。这么厉害，真希望这位小姐能够看出这件古董的真假。这件古董呢，是真的，大英博物馆的那件已经遗失，流落到这里。你确定它是真的？千真万确。荒谬！
简直是无稽之谈。我看你这小姑娘就是在这信口开河。他们怎么吵起来了？林婉宁，你说这个是真的，博物馆里那个是假的，这怎么可能？肯定是蒙的。就是蒙的。刚才蒙对一次是你运气好，这种大难题你就别不懂装懂了，省得一会儿啊丢人丢到国外去了。徐娇啊，想找我麻烦，你会后悔的。林小姐，不是大家不相信你，主要是这件事情太匪夷所思了。你们不信我也能理解，但是呢，我确实是亲眼看到馆长说博物馆的是假货。亲眼？啊！吹牛！吹牛！亲眼所见，难不成你还有千里眼啊？就是啊，别忽悠人了，还亲眼看见，你怎么不直接打电话给博物馆馆长问问啊？对呀。好主意，孙总，不然我们直接打电话找馆长问一问。可以，我来打。喂，麦克馆长，关于贵馆的这个青铜犀牛像呢，我有件事情想向您求证一下。啊，请说，我给你解答。是这样的，你们馆内的青铜犀牛像是不是假的？你们怎么知道？那件真品确实在10几年前遗失了，我们一直在寻找。真的，居然是假的，假的，居然是真的。我研究了一辈子，竟然错把假的当成真的。他没事吧？不用担心，让他缓缓。没想到我们一直怀疑的假货居然是真品。林小姐，哦不，林大师，多谢您帮忙。这件真正的青铜犀牛像，它的价值远不是金钱可以衡量的。这里呢是一张1000亿的支票，请您务必收下。拿着。1000亿啊，这么多钱，我想都不敢想。别说想了，1000亿这么大的数字，给我都不敢要。这件青铜犀牛像可是价值万亿，多亏林小姐才能让真品重新现世。孙总分出1/10给他也很合理。凭什么？他就是个穷酸学生，我陪这个糟老头子这么久才拿到几个包，凭什么他动动嘴就拿1000亿？这不公平！多谢老祖宗，我林婉宁今天又大赚了一笔，现在一共赚了有上千亿了。好，林婉宁，你做的比老夫预想的还要出色。这还得多谢老祖给的天眼，不然我肯定赚不到这些钱。不错，没有因为金钱而迷失自我。那老夫便再奖励你一次。天眼又升级了？那这次天眼升级后有什么能力啊？从此以后，你拥有过去眼的能力，可以看到过去发生的一切事情。这么厉害的？那当然，老祖出品必属精品。多谢老祖宗，多谢老祖宗。过去，好，让我来看看究竟是什么样的过去。老祖宗，孩儿不孝，借了赵家的高利贷，害得我们林家的祖宅都被他们抢走了。赵家发，我林家一定要抢回赵家的钱。原来我林家没落，我穷得吃不上饭，原来是因为家族借了赵家的高利贷。林家的祖宅和赵氏的钱，我一定要全都拿回来。喂，陈老板，能不能麻烦你帮我查一个家族啊？姓赵，做过几10年的高利贷生意，应该还有势力。我们市里做高利贷的只有赵家一个，现在在做建材和民间融资，势力很大。请问他们家现在当家人是谁？赵德坤当家，不过他的儿子赵鹏飞啊，行事更高调。林小姐，这赵家是得罪您了？得罪？他欠了我林家100年的旧债。林小姐，这赵家的根基不浅，还不讲规矩，你要是想对付他们，可要多加小心呐。规矩？他敢抢我林家100年的祖宅，我就要让他知道我林婉宁的规矩。这块地平整完，一定要建一个高档会所，看起来高档一点，让赵家敌人都看看我们赵家
也是在这里能站得稳的。你谁呀？施工种地，闲人免进，不知道？我来看看我的地啊。你的地？你没睡醒吧？这地姓赵，产权证上白纸黑字写着呢。我知道，你们老一辈从我们林家先人手里强夺过来的，用的是一份高利贷合同，害得我们林家当时全员流落街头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哪里来的疯丫头，敢污蔑我赵家先人？小赵，把他轰出去！小姐，请你马上离开这里。赵鹏飞，赵家大公子，你可还记得这块地的原主人？原来是林家的后人，就你个小丫头片子，也敢来争这块地？你有个屁的本事啊你！原来是这样，赵鹏飞啊，上个月你提了辆新车，用的是赵氏集团的名义买的，却入了私账。你调查我？我不用调查你，我看到的。还有这块地，你们赵家捂了这么多年不敢开发，就是因为这块地的产权有问题，你们心里有鬼。你放屁！产权清晰的很，我警告你，你再敢在这里妖言惑众的话，我报警抓你。好啊，我正好想问问，你们赵家这放高利贷的生意是不是合法呢？我告诉你，这块地我林婉宁要定了，赵家你们最好好好考虑清楚，这块地是要体面的卖给我，还是我亲手拿回来？爸，那丫头也太邪门了，连我私下买车都知道，还这么有底气，她会不会找到什么老凭证了？慌什么？陈年旧账，死无对证，林家早已死绝了。一个突然冒出来的小丫头片子，能翻起什么浪？可是她说要买回那块地，看来对以前的事情很了解。万一他包管我们的高利贷生意，我们就麻烦了。媒体关系都在我们手里，他拿什么曝光？至于地，他想要，那要看他出不出得起价。老爷、少爷，打听清楚了，那个林小姐昨天在一场鉴宝会上帮忙鉴宝，赚了1000亿。你说什么？1000亿？他居然能有这么多钱？这笔钱对我们赵家来说也不是小数目。爸，看来他真能买下那块地啊。爸，你干嘛？蠢货，还想着那块地？他既然能弄到1000亿，绝不简单。我们赵家这下危险了。郑管家，知不知道1000亿是谁给的？是鉴宝会的主办方。走，我们去见一见。赵总，好久不见，欢迎。好久不见，来，坐。赵总，今天怎么有空来找我了？孙总，今天来找你是想了解一件事。行，您尽管问，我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说吧，有什么事儿？孙总，林小姐，你给她1000亿的那个女孩，我想了解一下。那个林小姐可不是一般人，很多古董大师都分辨不出来的宝贝，她一眼就能辨出真假。孙总，这个林婉宁我前几天调查过，她前几天还是个吃不起饭的穷鬼，怎么可能这么厉害？哼，那你的意思是说我被骗了？她肯定是这样的。那正好，今天我邀请林小姐来我家做客，你们可以当面对质了。林小姐，赵总儿子呢不相信您的鉴定结果，想和您当面对质。那孙总您相信吗？我当然是完全相信您了。那就没必要对质了。像这种放高利贷的人，懂什么叫古玩吗？你说谁放高利贷呢？我们是正经商人。李小姐，你不会是心虚害怕了吧？我才不怕呢。不过凭什么你们说要对质，我就要解释？那我们来赌一场。赌什么？就用你所有钱。蠢货，你能不能收着点？意图太明显了。对不起，爸。李小姐，我儿子跟大家开个玩笑，他不是贪财。我无所谓，反正呢，你们也不愿意拿出1000多亿做赌注。林小姐，你说想用什么做赌注？我们就拿林家祖宅的那块地来赌。不行，赵家祖训，那块地不能交给别人。那就这样吧，各自拿出1000亿。爸，这1000亿是我们赵家所有流动资金，要是输掉的话，我们赵家要出大麻烦。前几天还是穷得吃不起饭的小女孩，突然就变成鉴宝大师吗？不信，除非她要像短剧主演那样有了系统外挂，不然绝不可能，她只能是个骗子。
既然是骗子，我们根本不可能输掉1000亿。对呀，我们是稳赢的。好，就用1000亿，谁输给对方1000亿。赌什么？看它是真是假。价格不固定，果然有问题，让我再仔细看看。原来如此，金块里还藏个宝石。哼哼，金球是真的，但不值钱。但里面的宝石价值1000金，你就算真的能猜出金球价格，也还是输。李小姐，看清楚了吗？要不要拿在手里仔仔细细的看？不必了，我已经看清楚了，这是真的。那你说它价值多少？单单这个金块值5亿，但是里面藏了一个7亿的宝石。什么？你怎么知道？我看到了呀。赵总，你输了，1000亿，拿来吧。我，赵总，你这是想耍赖抵账啊？你说的对不对还不一定呢，凭什么说我们输了？我说的对不对？把金球打开就知道。赵总，需要打开吗？不必了，是我们输了。爸，那可是1000亿啊！我们不能输，输掉这1000亿，我们赵家可要出大事的。够了，别在孙总面前丢人现眼，输了就是输了。那1000亿马上给你打过去，我们走。林小姐，你可实在是太厉害了，这金球里有宝石您都能看出来。过奖了，那我也是瞎猜的。总是这么谦虚。虽然呢，你今天赢了赵总1000亿，但您日后还得小心，注意自己安全。多谢你的提醒。不过呢，就算他不来找我，我也会去找他们。赵家这1000亿只是开胃菜，你们的家产还有林家的祖宅都要还回来。爸，你不会真打算给他1000亿吧？别急，让我再想想。爸，我就知道你绝不会认输的，你有没有想到办法？有，在给他1000亿之前，把这个钱给赢回来就行了。该怎么赢回来？就要看你的了。赵家凑钱的速度真慢，还不把1000亿转过来？给他们打个电话催一催。喂，林小姐，有贵客找我，邀请你去参加一场拍卖会，不知道您愿不愿意去？我当然愿意了，我还没去过拍卖会呢，正好去见识见识。林小姐，这是私人拍卖会，大家都可以将自己的古玩拿上去拍卖。林小姐，有什么需要拍卖的没有？我买到的古玩都是立马找你出售的。不好意思，林小姐，我给忘了。不过林小姐，以你的眼力，在这古董拍卖会上捡漏，再卖出高价，借你吉言啊！欢迎各位贵宾的到来。今天第一件拍卖品是来自明代永乐青花缠枝梅纹瓶，起拍价8个亿。这价格有点高啊！让我看看它值多少钱。才100块钱，这种私人拍卖会也会弄虚作假？林小姐，这花瓶好像有点不对劲儿。看这个花瓶的价值就100块啊！真是太黑心了。这位就是赵家的大少爷赵鹏飞。赵鹏飞，他不急着凑钱，还有闲心来到拍卖会买东西，不对劲，让我用过去眼看看是怎么回事。爸，我该怎么做？1000亿不是小数目，我们还得从古玩这方面入手。你听我的，准备一场小型私人拍卖会，然后找人联系跟他关系亲近的陈老板，带他参加。爸，这个李婉宁好像真的很懂古玩宝石，我们骗不到他。谁说骗他？直接拿假的，然后在他身边失手掉下去，就说是他摔碎。那他要求鉴定碎片也能看出是假的呀？值钱的完整古董稀缺，不值钱的古董碎片遍地都是，找机会再换成真的就行。有道理啊！爸，我干脆直接把古董碎片放进花瓶里，
到时候碎成一地，看他怎么分辨。不愧是我儿子，对，就这么干。爸，我现在就去。哎，等等，一定要成功，不成功变成人。不能输掉这1000亿。爸，你放心。原来如此，他们想要污蔑我，损坏了古董的价值，从而赖掉1000亿。我出12亿，我出20亿，我出50亿。他们都疯了吗？一个假货报这么高的价格，要是没人拦住啊，他们能报到1000亿。林小姐，我们要不走吧？我感觉有点不对劲儿。我也是这样想的，我们走。你们不能走。你想拦我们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你们突然就走，也太不尊重拍卖会的主办方了。这拍卖会就是你举办的，你装什么呀？你怎么知道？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少爷，我们还要继续拍卖吗？我快要完蛋了！你还问我要不要拍卖？我拍死你！滚！你们都给我滚！喂，快去！计划失败了，把李婉宁给我绑了。林小姐，很抱歉，我不知道你来这里，没想到差点害了你。没关系，我相信你。邀请咱们来的贵客，就是帮助赵家对付你。那他们也不知道我跟赵家的关系。不行，我得去问清楚。你们要干什么？当然是来抓你了。别跟他废话，动手！哥，信好了。是赵家让你们绑架我的。没错，是赵家的大少爷赵鹏飞。输了1000亿不想给，还找人绑架我。林小姐，你也知道那是1000亿啊，多大一笔数字啊！别说买你的命，整个赵家的命都能买。什么？1000亿就能买赵家的命？你们早说呀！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我有1000亿啊，不对，不止1000亿。我给你们1000亿，你们把我放了，把赵家人给我绑过来。有1000亿？你说真的？小弟，你先别激动啊！林小姐，你说的1000亿，不会是赵家欠你的1000亿吧？那1000亿就没在你手上。对呀，你给我们张空头支票，就想让我们为你做事，你想的也太美了吧！我有1000亿，可不是赵家给的1000亿。你们在绑架我之前都不调查我一下的吗？前2天我刚赚了1000亿。啊？你真有1000亿？我们要发财了！我们要发财了！你们先别急着高兴，先把我放了呀！哎，好的，老板，我这就给你解开。等等，先别解。等等什么？就是，还等什么？哎，老板，别听我哥瞎说，我现在立马给您解开。哎，小弟你先别激动，小心有诈。难道我们就眼睁睁看着这么多钱从眼前溜走吗？哼，他现在在我们手上，他有多少钱，那不都是我们的啊？林小姐，现在把你的钱给我们，不然别怪我们不客气。对，1分都不能少。怎么，你们还敢抢啊？我们都绑架你了，怎么不敢强抢？对呀，我们是坏人，我们就是要抢钱啊！哼。周强，你不是一个坏人。3天前，你刚扶一个失明的老奶奶过了马路。你怎么知道？还有你，今天早上吃鸡蛋灌饼，因为老板把辣椒加的太多了，你吃一半就扔了。你怎么知道？你们所有的一切我都知道。大哥，他怎么什么都知道？他不会是神仙吧？别在那装神弄鬼，有本事你报出我银行卡密码。好。你银行卡的密码是005511，余额还有3007421.9。昨天你刚给情妇转了10万块，前天的话……停！别说了，林小姐，林神仙，我们不该绑你，我们错了。林神仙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原谅我们吧。林婉宁，哼，今天你死定了！我看要死的人是你吧？
哼，刺刀临头了，你还敢狗嘴硬？小周，打死他！小周，你没听见吗？给我打他呀！他不敢。小周，去把这个姓赵的给我打晕。你们敢打我？来，你们打我一个试试！我去你的！呸！打的就是你，林仙仙，他已经被我打晕了。快给我松开！哎，好嘞。把他给我绑起来！希望一切顺利，鹏飞能够解决林家这个麻烦。鹏飞，事情处理好了吗？赵鹏飞他恐怕现在处理不了了。不要伤害我儿子！你的1000亿，我马上送过去。赵总，别忘了那1000亿本来就是我的，我还没跟你算你儿子绑架我的事。你想要多少？你自己看着办吧，看你有多爱你儿子。臭啊！放开我！我可是赵家的大少爷！哼！你算什么东西？还敢骂林神仙？周强、周志和，你们2个敢背叛我，你们等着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们的。赵少爷得罪了林小姐，你们赵家迟早要完蛋，还想报复我？能活命就不错了。爸，快救救我！林小姐，这里面是赵家的银行卡、房契、车钥匙、公司转让合同，这是赵家所有的钱和资产，答应给你的1000亿，还有为我儿子绑架你道歉的赔偿金，都在里面。爸，不能这么做啊！住嘴！好，林家祖宅的地契也在里面吗？都在里面了。我们赵家认输了，放过我们吧。不错，你这个老头还挺识时务。只要你们不再招惹我，从此我们的恩怨一笔勾销。这林家的祖宅，我林婉宁拿回来了，以后再也不会落到他人手上。林神仙，赵家的资产已经全部变卖干净，1000亿全部在您的卡上。赵家原本输掉了1000亿，变卖资产后又拿到1000亿，等于赵家一共价值2000亿。赵家真是有钱啊！不过最后都成了我的钱。老祖宗，我把林家的祖宅拿回来了，虽然那里建筑全都没有了，但我一定会把它重建起来。老祖宗，你又来了。林婉宁，你收回林家祖宅，对我们林家有贡献，我怎么能不来表扬表扬你呢？要是没有天眼，我别说收回林家祖宅，连祖宅在哪儿都不知道。不怪你，林家先辈犯下的错，怎么能怪你一个后辈呢？为了奖励你收回林家祖宅，我再帮你一下。天眼又升级了，老祖宗，这回有什么能力啊？现在你的天眼有了未来眼的能力，顾名思义，可以看到未来，未来任何事都逃不出你的眼睛。连未来也能看到，我真的像神仙一样厉害了。林婉宁，你的天眼已经升级到了最高级，好好使用吧。多谢老祖宗。还没用过天眼的新功能，让我试一下，用天眼看看未来有什么赚钱的好机会。3天后，王佑成古董店会低价收到一件价值5000亿的稀世珍宝。这件宝贝既然被我知道，那它就是我的。老板在吗？我就是这家店的老板王佑成。老板，你这店里怎么空荡荡的？生意不好，再做3天，我关门不干了。姑娘，是有什么相中的古玩吗？我不是来买古玩的。哼，既然不买，就赶紧给我出去，这里不欢迎你。这个人怎么翻脸比翻书还快？难怪生意做得不好。我不买古玩，我要买的是你这家店。你说什么？买这家店？对，买下这家古董店。哈！快快，美女，这边请坐。有诗远迎。美女，我这家店虽然生意不好，但也有一些古董，可不便宜。你要买下来，起码要10个亿。
太贵了，你店里的古董全部拿走，我都不需要，只要这家店。不要古董，你还开古董店？哪有古董，都是不值钱的玩意儿，还想骗我？这家店不适合卖古董，改天我就改行，把这里变成一家饭店。不要古董，这家店也要5个亿。一家店门要5个亿？不可能，让我看看真正的价格。价值只有100万，还想卖我5个亿？从来只有我占别人便宜，你还想占我便宜？王老板，你这家店只值100万，我只能给你100万。你怎么知道只值100万？因为我看到了。难道他看到了我之前出售的价格？这下尴尬了。不行，好不容易抓到机会，我一定要赚上一笔。这家店是我家祖传的，你要想买下来，起码也要加一点吧。这家店明明是你10年前买下的，何谈祖传？这你也知道，这家店多少对我还是有点感情的。你要如此吝啬，那我就不卖了。你借了银行100万，3天后就是最后还款日期，不卖你怎么还款？你全都知道，你调查过我。好，100万我卖了。 Yes， 拿下这家店，我就能在店里等人送宝上门。终于来了，这就是我看到未来出售价值5000万珍宝的人。你好，王老板在吗？王老板不在，这家店他卖给了我，现在我是老板。不在？几天前他还跟我约好，让我今天拿着古董来，他会出钱收购，他怎么能走了？郭盛才，别再骗我了，随便拿个破画就敢说是古董，有人收购？这真实的古董，我家里祖传的。是真的，还价值5000亿。我不管你是真是假，总之你欠我的30万，今天必须还给我。你不要欺人太甚，欠债不还就该挨拳头，这是天经地义的事儿。你别急，我也收古董，让我看看你的古董。你这幅画很好，之前王老板出价多少？王老板还没出价，说要先看完才能决定。那我出30万。王老板，我就知道你不会食言。30万，这幅古画我买了。这位是？哦，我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儿子王天琪，他从小喜欢古董。王总，王总你好，真是一表人才啊！那幅古画我就卖给你了。慢着，我出100万。这位老板，我决定还是卖给你。别急，先别卖。爸，我们还要加吗？加，给他超级加倍。敢得罪我，今天我们必须把他的生意给搅和黄掉。好，我出1个亿。1个亿？我的这幅画居然这么值钱！100亿。这幅画居然这么值钱！哎呀，早知道就让他用画抵账，亏大了。1000亿，1000亿，就1000亿，不用加了，我卖给王总。哈哈，慧眼识珠，我儿子。不对，他们家里要是这么有钱，就不会转让古董店。让我用未来眼看看是个什么情况。王老板，你说的1000亿，快给我吧，我把这幅画给你。先别急，你看我们像是有1000亿的样子吗？你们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我家没有那么多钱，1000亿没有，只有10万块买你的古董古画。你们怎么能这样？答应好了1000亿，现在只给10万块钱。你的古董古画本来就不值钱，10万块够了。你们要是不想买，我去找刚才那位女老板。哼，我告诉你，她也是在骗你呢。她要有钱，就不会买我店的时候讨价还价。10万块钱还不够我还欠的账，能不能加点？实不相瞒，不是不想多给点，但我家里现在没钱，不多不少，只剩10万全给你了。差的钱你再想想办法。好，王总，感谢你能用1000亿买下我的古画，遇到你真是我3生有幸。撒开，给我撒开！这对王家父子太黑心了，把人骗走，再出第一价买下。王总，那幅画是你的，我现在就把画给你拿过来。等等，你不用再加价，这位先生已经决定1000亿卖给我了。对，1000亿足够了，我很知足。我不是要加价，只是想看王总怎么拿出1000亿，一手交钱，一手交货，画就在这里，钱呢？钱就在我的卡里，我有的是钱。那就把卡拿出来，给这位郭先生转账吧。
哎呀，我忘带了钱包了。手机也可以转账的。我手机转账有限额。对，因为流水太大，不能大额转账。不用转1000亿，可以先转点小钱，转个30万。30万啊，的确是小钱，不过我身上没带。王总不会连30万都拿不出来吧？这里可是还有人等着要账呢。对，我还等着呢，管你这破画能卖多少，先把欠我的30万给我还上。王总，你就先拿出来30万吧，那幅古画我一定给你。我都说了，我身上没带。爸，你手里有钱没？1分都没啊！卖店的钱都还给银行了，我现在口袋比你干净。哼，不用为难王总他们了，他们2个加一起口袋里只有10万块钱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不光知道你们只有10万，还知道你们打算把他骗到家里，再半强迫用10万块钱买下古画。王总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不是真的，我们有钱。那钱就把钱拿出来啊！行了，我算看明白了，这2个家伙根本没钱，就是来店里捣乱的。哎呀，你还是赶快把古画卖给这位女老板吧。对，还有人买。幅画我1个亿卖给你。现在不值这个价了。其实我也觉得不值。100万。才100万？你要是不想要，也可以不卖。要，我要。收到了，100万。有钱了，先还账吧。好的，好的。买店100万，买画100万，总共花费200万，终于把这幅价值5000亿的古画拿下了。可恶，那幅古画一价值不菲，竟然让他给买到了。要是我有钱买下，一定能大赚一笔。但现在没钱，只能眼睁睁看着他赚大钱。爸，林小姐又来了，还是有一件古董需要您看看。你又没看出来？是的，我只能看出来年份，判断不出价值。而林小姐非常坚定，说这幅古画价值5000亿。价值5000亿的古画，快让我看看。陈老，麻烦您来看看，是不是价值5000亿？这是传说中的《复生山居图》，元朝黄公望的代表作，被称为10大传世名画之一呀。爸，你是不是看错了？《富春山居图》应该在博物馆里。不会有错的，这就是真迹，应该是当初黄公望又画了一幅。那可不得了，这绝对价值5000亿。不错，我要把它卖掉，5000亿你们收吗？我很想要，但没有那么多钱。全世界愿意拿出5000亿买下古董的人都没几个。那我这幅古画岂不是卖不出去了？林小姐别急，虽然没几人能卖下这幅古画，但你恰好认识其中之一。2位这边请，请坐。林小姐，今天怎么有空过来？孙总，我是来找姚你出售这幅古画的。这是《富春山居图》，还是真迹？没想到孙总都能看出来，我却看不出来，真是惭愧啊！林小姐是要将它卖给我？没错，我要5000亿。好，这种无价之宝能买下是我的福气。这2张卡加在一起，里面一共5000亿，给你。5000亿，再加上之前的钱，很快我就是万亿富翁了。林小姐真是慧眼识珠，认识林小姐之后，可是给我带来了不少惊喜。过奖了，林小姐，我这里有一位朋友也想要认识一下你，不知道你愿不愿意？孙总的朋友就是我林婉宁的朋友。哈哈哈哈哈！钱总，好久不见啊！孙总，钱总，我来介绍一下，
这位是国际知名的古董研究专家钱多新，钱博士。钱博士，真的是您？钱博士，我听说过您，您是我们古董圈子里站得最高的一位啊！不敢当，不敢当。钱博士听闻林小姐的事迹之后，立刻就从国外飞回来，想要认识一下林小姐。钱博士，这位就是林小姐。都说百闻不如一见，但我们没想到林小姐竟然这么年轻，传说的事迹多半非真是假。钱博士，我可以作证，林小姐的能力绝对是真的。陈老板不用解释，钱博士，与其在这里怀疑我，不如给我个机会证明一下自己的能力。有道理，正好，我前几天收购了一件珍宝，你要是能说出它的来历，我就相信你。让我看看，不对劲，这珍宝价值才50块钱，有问题。原来这是个假的。我不知道它的来历，因为这就是个50块钱的假货。你说什么？我鉴定过，它绝对是真的。你竟然说是假货，真是可笑。那我们打一个赌，我要是证明不了它是假的，我给你1000亿。好，要是真如你所说，这宝贝是假的，我就把2000亿的家产全部变卖，都赔给你。全部家产才2000亿，好吧，不要白不要。一言为定，我输我给你1000亿，你输你给我2000亿。我们换个地方，免得弄坏孙总的东西。孙总，还要麻烦你帮忙找一个锤子。好，锤子来了。大家看好了。这种声音是钢铁才能发出的声音。你们快看，这个青铜鼎上面的痕迹。这个砸出来的样子，它就是一块铁呀！钱博士，你输了。是我输了。想不到我研究了一辈子的古董，到头来竟然连一个小姑娘都比不过。钱博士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钱博士，别激动，这2000亿我先替你出了。林小姐，你不介意吧？我不介意。孙总直接给钱不用等，更好。2000亿加上我之前赚的钱，刚好超过1万亿。太好了，我是万亿富翁。林小姐，我们兄弟2个带人赶工了1个月，终于把林家的祖宅重新建起了。你们干得不错，所有干活的人全部发双倍奖金。好的，谢谢林神仙。不要叫我林神仙，叫我林小姐。好的，林神仙。这个周强脑子是不是不太好使？算了，不管了。老祖宗，你放心，有我在，我林家一定会声名显赫。老祖宗，我现在有上万亿资产，成了全城首富，还把林家的祖宅也重建起来了。老祖宗，你可以安心长眠了。林婉宁，想让我安心长眠，你不想看到我了吗？我就是怕老祖宗不出来，才故意这么说的。哼，好啊，你就不怕我生气？我知道老祖宗不是小气的人。那你猜错了。老祖宗，别怪我。哈哈哈哈，还跟我开玩笑，吓到你了吧？老祖宗，你都多少岁了，还吓唬我？不开玩笑了，你干得很好，但是天眼已经升级到顶点，我没有别的奖励给你了。老祖宗，我不是为了奖励才来祭奠您的。老祖宗给我开天眼，让我发家致富，大恩大德，我林婉宁永世不忘。我林家的后代的心性好啊，懂得感恩，身怀孝心，路才能走得长远。不过往后偶尔来祭奠我一下就行，过好你自己的生活吧。老祖宗再见。